家里开超市是什么体验？少吃一点。妈，你干嘛？你看这两天胖的，给你拿体重秤，明天好好减肥。Hello, it's me. 你又要干什么？哦妈，我是跟你说我要出去跑步减肥。大晚上跑什么步？明天再说。没事妈，你先回去吧，我一会儿就睡。行，那你注意安全。